最近1个月就差不多持续咳嗽1个月以上，2、3个月了吗？对，但是呢，他中间有吃了药又好了，是什么药？中西结合的。咳嗽有没有喘？不喘。有没有痰？他有痰，就是一直有痰。咳不出来。他有时候也能咳出来，但是他不会吐，没教他是吧？从去年上半年开始，当时得过一次肺炎，后来就那个腺样体肥大，然后我们今年上半年就把那个腺样体切除了。他现在就是咳嗽，就是感觉老是很难断根，晚上咳得厉害一点。最近吃了药，然后可能咳2次吧，晚上他就一直胃口不太好，然后大便容易干，就大便没有规律，2、3天，1天。但是头都比较干，晚上睡觉的话呢，容易磨牙，不太喜欢运动。他是有虚的，你看他这站才2秒钟，他就说累了，舌头伸出来我看一下，他这个咳嗽不是单纯的咳嗽，他一定是跟他的体质有关系的，所以你给他单纯止咳效果不好的，因为它里面有东西积在这里，就是你的大便没有排出去，垃圾的东西在身体里面，它这个气就不通，不通的话，它就要通过一些方式去把它排出去，那它大便又不通的排不出去，它下面又出不去，只能往上面走了。气就是这样子，你就2条通道，你要么往下面走，要么往上面走。所以它这个咳嗽实际上是一个身体的一个自我反应，一种排气的需求。小朋友的话呢，一般是咳嗽嘛，大人的话可能就会打嗝了，就是一个道理，他都是要把气排出去。当时的医生说他是积痰体质，吃什么都化痰。吃什么都化痰，实际上对小朋友来说就是积食体质。他吃的很少，因为他不吸收嘛，中间堵住了嘛。他有点怕冷。舌根部是吧？不是寒的，那是积。因为它整个舌头是红的嘛，它不太可能在根部那里有一个寒的地方，所以它应该是里面有积有热，有时候也会有一点鼻塞，没有鼻涕。它按照我们中医的说法，它是有一点表症的，因为表症就是有一点点外感的这个因素，但是最核心的问题还是里面，对里面不通，所以呢我们要把它通，然后呢要把这个热才能够下得去，它气才会顺，就用表虚里积的逻辑去给它用，桂枝加大黄汤先通一下。因为他老吃西药，老吃西药，吃完了以后整个人都黑了，然后饭也不想吃了。因为脾胃坏了嘛，脾胃是属土的，所以小朋友他的面色应该是红中带黄的。但是呢，他脾胃一影响以后啊，他的肝就会容易来搞他，肝一过来，所以实际上他这面色不是黑，他是青，他是面色发青，青就是肝的颜色。所以呢，这种小朋友以后他反复生病几次以后，他脾气就会变大，肝气太旺了，他会出现这种情况的。我先开3天吧，好吧？他吃了以后呢，大便会泻。他这个脉象不应该会泻得很厉害的，所以呢，也就是给他稍微的通一下，通完之后我们再会给他补脾胃，因为你现在不通，那补脾胃都补不进去的，所以呢，这3天是开路的，没办法的，好吗？小朋友呢，就是如果有条件，尽量保证他每天1次大便，最少的2天要有1次大便会好一点。